欢迎回来。30年前，有一条船在青岛出事航道，从此展开了一段国家海洋事业的传奇。如今，老而弥坚的他仍坚守在科考一线，成就着一段段新的伟业。30年的荣誉背后，是一代代海洋人的青春与付出。今天的感动在身边，为您讲述科学1号海洋科考船30年来的点点滴滴。2011年1月5号上午，经过了52天的远洋航行，科学1号科考船顺利完成西太平洋科考任务，缓缓驶进母港青岛奥帆基地码头。有那个物理、海洋、气象、化学、生物、地质，就是几乎海洋科学的所有的实验性的这种门类，都在这次里面得到了很宝贵的数据。已经数不清这是科学1号多少次载誉返航。作为我国自行研制的元老级科考船，科学1号已经服役了30个春秋。1981年，科学1号首次远航，刚大学毕业的杜全胜，当时就是第一批船员中的一名。是国产的最先进的船，当时配备有老的那个好的进口设备，包括老的美国那个451定位系统，老的卫星定位系统。多少年来，科学1号一直是我国海洋科考的主力军，完成了大量重要的海上调查任务，航线遍及渤海、黄海、东海、南海、太平洋等海域，航程35万海里。关于埃尔尼诺的研究，关于那个南海季风研究，这些都是我们这个船做的。当时在国内都是比较就是第一次，好多都是第一次。30年的远航，不知不觉，杜全胜的头发已经花白。2005年，张志平来到船上做船长时，科学1号已经有些老了。由于船上没有造水机，船的容量也有限，每次出海，船上都严格控制淡水。在几个月的远洋航行中，洗澡是种奢望。我们会把房间的所有的水龙头全用麻板把它闷死，就是你在房间根本用不了水。然后早晨大家就在一个我们公用的一个换洗室吧，大家排队在那洗刷，身上全部的这个工作服从头到脚吧，全都塌透了。塌透了也没有办法，因为为了控制淡水嘛，大家只能说接一桶水码一码。工作服呢，也是水一涮，有时候晾干了继续穿。它个蔬菜什么的维生素基本上够好。所有的人，手脚都吃皮，都掉皮，就是吃水泡，这就是个维生素 B 够。这样的困难在科学1号上已经司空见惯。虽然船体逐渐老化，但船员们的内心仍激情不减。2006年，科学1号正在渤海执行任务，船长张志平接到消息，轮机长王立松的母亲去世了。当时我们要返回大连呢，一来一回可能就要1天的路程。回去以后呢，当时我们的这个所领导对这个事儿很重视，电话回来说，船要不惜一切代价，这个把王老贵送到岸上去。我们的船员吧，他就像跟部队打仗一样，他并不是说我到了这了吧。每一个战士到了战场上都不可能因为家有事就退下来了。主要是像我们这种科研单位嘛，经费每次船出海经费都会比较紧张嘛，可能就是这1天的路程要发生的费用就要10几万，所以王老贵当时还是选择了留在船上，没有把自己的利益舍弃。我出生的时候，母亲就40多岁，40、50岁了。到又把我大学毕业更成了参加工作这么多年，一直不在身边，你说他不，怎么算吧。2007年，科学1号在西太平洋完成任务返航时，突遇强台风，科学1号紧急返回三亚港，但台风仍尾随而至。将科研专家在岸上妥善安置后，为了保证船体安全，所有船员决定在船上集体抗风。3000吨的船，几乎那个浪盖的我们根本就看不到我们船。他们以为船怎么没了？其实我们在那个时候在开着船，那个主机都在开着，全船的所有的人也没有睡觉。6度，像可以这船晃到35、6度，比较危险。
比较困难，就是在我们特别是在锚地了抗风时候顶车的时候，开着车顶风的时候，确实比较麻烦，因为还有2个锚在水里，你还不能开车开快了，你开车开快了以后把锚链给拉断了。如今历经风雨的科学1号已经锈迹斑斑，新一代的海洋科考船也已经投入建设，科学1号行将退役。但船上几代船员的青春与奉献，都将在我国的海洋事业中留下光辉的一笔。本台报道。一艘科考船承载着一种精神，这种精神叫做奉献。一艘科考船凝聚着一股力量，这股力量就是推动我国海洋科研发展的动力。30年来，科学1号上发生的故事太多太多。几千名科学家在这艘船上打破了一个又一个被国外垄断的壁垒，许许多多的科考队员在大洋上度过了一个个难忘的不眠之夜。为了海洋科考，他们放弃了与家人的团聚，放弃了舒适的工作和生活环境。在他们心中有一个共同的心愿，那就是保护海洋、开发海洋，提高中国在世界海洋科技中的地位。科学1号不仅仅是一艘船，它是中国海洋科研走向大洋的见证，它驶过的航道也将永远被铭记。